后蔡依林跟混血男友紧肉 BJ 恋共谱六年多，却逃不过七年之痒关卡，惊爆两人已和平分手。虽然没透露分手原因，但外界也纷纷猜测，或许是两人对婚姻没共识，也或许是个性不合，聚少离多，种种因素导致这种局面。但 Jolin 的闺蜜表示，蔡依林谈了六年不被看好的恋情，付出很多也得到不少，虽然没有走到最后，但双方感情已经升华成家人，也是一种好结局。而在圣诞前夕恢复单身的蔡依林并没有因此而孤单，在圣诞节即将结束的那一刻， Jolin 在自己的社交网站上晒出一张与爱狗呜呼的合照，身穿红色高叉裙，不经意的露出美腿，让网友们大吃冰淇淋，还扮呜呼戴上驯鹿角，模样真的是萌翻天。 P 姐要一直幸福下去哟、哦。